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1年的7月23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4篇，撒母耳记下卷第10章6到12节，歌罗西书第3章12到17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爱的连结。爱的连结，或是我们说因为爱而连结在一起，或是更清楚是因为基督的爱而连结在一起。基本上就是说，我们在强调是一种同工的关系。为什么要强调同工？因为所有的基督徒必须是有同样的心志来服侍同一位上帝，不应该有个人的喜好，不可以坚持自己的想法，应该在上帝的名的下面呢，合而为一，归为一体。我们台湾在5月开始面对一波的比较严重的疫情，在当中有人喊出了同岛一命，基本上就是强调同样这样的一个概念。全部台湾的中央地方政府或是台湾的所有的人都没有人能够置身于这种疫情之外。只要有人染疫，大家都有风险，都会很紧张。因此，如何的同心的防疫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大卫王在当时候面对亚门人的时候，就遇到这样的问题，如同我们之前提到的所谓的以阿第3次的战争情形一样。大卫当时候他的军队，以色列人的军队，面对的是阿拉伯的联军，比如说有亚门人然后他们所招募的这个叙利亚步兵有2万，那托伯的招募12000，那这个从马加王那边雇来的佣兵呢，有1000人等等的这些联军来面对大卫的军队。大卫就吩咐约押要率领全部的以色列军队来应战。约押就看看了当时候的情势跟双方的军队的势力他就决定呢，挑选了一队精锐的部队，他自己来带领，其他的大部分的军队交给他的弟弟亚比帅来带领。约押与他的弟弟如同一对非常棒的组合一样，他们视情况彼此帮助，他们互相的支援。约押告诉他的弟弟，如果你看见叙利亚人强过我，你就过来支援；如果亚门人强过你，我就过去援救你。要勇敢坚强，要为我们同胞和上帝的城镇奋力战斗，愿上主成全他的旨意。我们就可以看到说，这样的同工的关系是一种爱的连结，哪里有需要就到哪里去哪里有需要帮助他就去哪里面。这样的不分彼此在爱里同心的合作，彼此的连结，才能对抗强大势力的这个敌人，才能获得最终的胜利。如同我们现在面对的这种武汉肺炎的疫情一样，我们真的是没有人能够排除在外的同心防疫，我们才能够战胜。那基督徒在教会里面的同工关系，也必须是像这样的连结的关系。我们不可以说是自己顾自己就好了啦，你做你的，我做我的啦这种至少门前雪的服事心态是不可取的。更糟糕的是，有些人不但是不彼此合作，更是以自我为本位来批评别人，好像彼此没有什么关系，或是说他们特别
他很厉害呀，或是他看不起别人的这个服事一样。保罗在给哥罗西教会信徒弟兄姊妹的这个书信里面，他就提到了，他说：上帝爱你们，拣选了你们做他的子民，所以你们要有怜悯、慈爱、谦卑、温柔和忍耐的心。有纠纷的时候要彼此宽容，彼此饶恕。主怎么样饶恕你们，你们要怎样饶恕别人。在这一切的事上面要加上爱，因为爱是联系一切德行的关键。我们就看到像我们昨天谈到的饶恕，在这边也提到了，因为饶恕就是一种抹消一种不好的关系，就会在爱的里面彼此的连结。那也就是说，哥罗西教会当时候他们的基督徒呢，他们缺乏了饶恕的心，他们缺乏了爱的特质，进而变成了没有爱也没有好的连结。我们看到保罗劝勉哥罗西教会基督徒要有怜悯，要有慈爱，要有谦逊，要有温柔和忍耐的心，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信仰特质。唯有这样的标准，才能够学习上帝那种彼此饶恕，上帝的特质，然后来彼此饶恕，彼此相爱，互相连结。为什么要如此呢？因为保罗说基督所赐的是和平，要在你们的心里面做主。为了使你们有这样的和平，上帝选召你们归于一体。你们要感谢，你们要让基督的信息丰丰富富的常住在你们心里，要用各样的智慧互相教导，规劝，用诗篇、圣诗、灵歌，从心底发出这个感谢的声音来颂赞上帝。无论做什么说什么，你们都要奉主耶稣的名，借着他感谢父上帝。我们可以看到保罗对哥罗西教会基督徒的提醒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换句话说，无论是我们做什么说什么，我们都必须奉主耶稣的名来做，为主耶稣基督而做。那一些不愿在教会里面合一的人，坦白说，他们找了很多的理由，特立独行，这样的人根本就不是基督徒。按照保罗给我们的标准了所以，因为这些人违反了耶稣基督的教导，就像经文所说的，我们要用这种互相教导、劝勉、诗篇、诗歌、灵歌，那感谢上帝，要有这样感谢上帝的心，要有谦卑的心，要愿意跟同工彼此连结的心，这样的人才能证明我们是在爱的主的爱里面跟基督是连结的。